什么有事啊？有事者，失禁者，失禁权，很有事的桃姐。好累啊我！你才在登山口，大概上来1K 的地方，才1K 啊，不是0.1的吗？是吗？他选0.1啦，那更少啊！0.1才100耶，笨笨！加油！鞋子就在里面。难怪我想说，奇怪，桃姐怎么又不见了？累啊！快到了，快到1K。新进奇峡区合欢北峰，我在3422M 冲！